缅甸2010年开始逐步实施政治和经济开放，并因此获得国际社会的肯定和支持。尽管受到一些西方人权团体的批评，美国总统奥巴马2012年11月访问了缅甸，而缅甸总统吴登盛也在今年5月对美国做了回访。为了强化对缅甸改革的支持力度，美国、英国和澳大利亚政府目前正准备直接与缅甸军方展开合作和交流，并强调他们与缅甸军方的互动将注重人权领域的培训，并帮助缅甸军队发展成为一个专业和守法的国防力量。美国国会正密切关注五角大楼将如何展开与缅甸军方的交流。众议院外交事务委员会亚太小组主席夏伯特10月29号星期二在传统基金会表示，展开与缅甸军方的交流为时过早。还在我们面前的一个根本问题是，缅甸当局是否已经实施了足够的改革，使奥巴马政府有适当的理由来单方面决定与缅甸展开高层军方接触？我认为答案是还没有。去年八月访问过缅甸的夏伯特议员说，奥巴马政府一连几个月拒绝委员会的邀请，派官员到国会就美缅军事关系公开作证。他说，缅甸当局还没有采取足够的措施制止少数民族遭遇的人权灾难，军方丝毫没有放松对政府的控制，军人践踏人权的行为依然相当猖獗。夏伯特说，缅甸谋求跟美国发展军事关系的重要目的是平衡中国对缅甸过分强大的影响力。长期以来，缅甸几乎完全依赖一个受惠国中国，并因此受到伤害。为了改变这一状况，缅甸领导人精心设计了对外关系多元化策略，以避免完全依赖北方的那个大国。观察人士说，美国正在实施亚洲再平衡战略，包括强化与传统盟国的关系，并开拓新的伙伴关系。因此，缅甸谋求平衡中国影响力的意愿，为美国创造了一个新机遇。不过，人权组织美国支持缅甸运动执行主任詹妮弗·奎格利说，西方国家不应指望缅甸会因此削弱与中国和朝鲜的亲密关系。我认为任何西方国家的政府与缅甸政府靠近会导致缅甸军方与中国或朝鲜关系恶化的那种想法未免太天真。关注缅甸事务的人士说，奥巴马政府仍然在探讨如何与缅甸发展关系，特别是如何与缅甸军方接触。政府官员们还常常与国会主管外交和军事事务的工作人员私下沟通，但不愿到国会公开作证。国防部长哈格尔今年八月访问东南亚的时候表示，美国将小心翼翼地展开与缅甸的接触，继续推动缅甸的民主化进程。美国之音记者李宝华盛顿报道。